田战法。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华财经台。晚安，欢迎收看坂田战法。今天是台股的封关日，那我想台股在这个地方昨天历经了台股的大涨92点，你看到很多的媒体报纸大概都跟你讲说在这个地方台股可能接下来上看万点啊，有人看到10100点，有人看到10068点，也有人是看到这10500点，其中看到最多的是元大投顾看到10500点。各位，这些人哦，都纷纷不同在昨天哦，台股大涨之际哦，开始认为台股看好，然后呢，就开始这个说上万点的观念。但是哦，我在这边跟你讲，我的看法完全不同哦。为什么？过去来你一直看坂田战法的这个节目的投资朋友，你非常清楚，我绝对不会看涨说涨，看跌说跌。但是在前一个礼拜，台北股市来到9281、9278的时候。大概在9287跟9281两次的时候，我都跟各位讲哦，那时候我上前线百分百礼拜三节目，我讲了一句话，我说拨云见日前，那早起的鸟有虫吃，我说你一定要抱股过年。紧接着我也撂一句话说，二月份呢是灵活操作，各位，我讲的每一句话都有定义。那在这个阶段，我为什么有不同的看法呢？因为台北股市技术面出现了一些变化。你信也好，不信也好，到时候我们再来验证啊。各位，从今年的12月12号，当台北股市在9430的时候，记不记得？那个时候所有的人都跟你讲台北股市看好，然后有人说9500很快来了，有人说10000点要来了。我当时跟各位讲，台北股市一定拉回。为什么一定拉回？因为当时我在9430间所看到的成交量，都只有700多亿、600多亿。我就给你看过一个过去。台北股市在一个上升轨道的月线，我记得我当时在这边给大家看一个技术面的月线，台北股市过去在上升轨道的月线，我说在这个月线当中告诉我们一件事，好，一件事，当时我在这边给大家看，我说你看哦，它来到12月12号，来导播照一下，12月12号来到9430哦，我说你要站在卖方，为什么？因为过去这边高档套牢的量，好，都是这么大的量，而台北股市现在的量，这边的量只有多少亿？只有6700亿。我说台北股市一定拉回，结果那波台北股市在这边拉回了将近370多点。好，那个时候将近372点，我印象很深。我跟大家讲拉回，没有人相信，就台北股市拉回了。到了所谓9078，12月23号这一天，我跟你讲说，从技术面的 KD 跟 KD 值来看 ，K 值已经达到11了。我说这种情再两天下去就到历史低点了，我说不可能会再跌，这叫一定弹。我开始跟各位讲一定弹，一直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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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弹到9430，在这一天的时候，弹到这天我说会小拉回，弹到9430我跟你讲会拉回，我到这边跟各位讲会拉回，这一次的拉回我讲得非常清楚，它回档不深，最多到9200开头，那各位只要在9281也好9278明确的告诉你，那时候上前线百分百，我说早起的鸟儿有虫吃，那拨云见日前，早起的鸟儿有虫吃，你要抱股过年。到了今天封关的最后一天，台北股市再创新高。在昨天的时候，我曾经在早上的连线我就讲过了说，说其实技术指标出现一些，比较是提，就是未来会提前拉回的讯号。那这个地方，其实我们今天如果按照符号来讲，它的答案是这样子啊。过去我在低点叫你买进抱股过年的人，如果你的持股比重过高，有那种基期比较高的涨比较多的，你要做一些退场的动作，获利退场的动作，减码的意思，减码一些。那因为趋势没变，但是它未来还会拉回，你可以做逢低承接的动作。为什么这么讲啊？我不管讲任何东西，我一定拿出事实证据给你看啊。12月12号有没有市场人公开告诉你台北股市会拉回？你去查当时所有人的说法，报章杂志。12月23号台北股市在9078，有没有人敢告诉你这波台北股市一定弹？你去看
当时的前线百分百，你去看所有人跟你讲的东西，你去看那时候百年战法怎么说的。到了这一次的9430，很多人还是看好，我还是跟你讲大盘一定拉回，但是我说这次拉回幅度不会大哦，最多到9200，那时候选择权看坏最多人在9200，我说也不会跌到那，好，那个地方一定要在买方。到今天台北股市昨天大涨92点，你看到报章杂志就写了，台股这个明年上半年就可以看到10500点啦，哇，就看很乐观了。过去为什么低点不敢讲？为什么每一次创新高来讲，今天大涨之后都看好？你错了，我们来看数据会说话。各位，台北股市过去这边叫你站卖，这边叫你跟你讲反转向上，然后这边告诉你拉回不升，9200还是要做多爆股过年。各位，台股技术指标出现背离，它就是一个未来还是会震荡拉回修正的前兆，但现在还趋势往上，只是跟你讲这个地方你持股爆股过年持股多的人你可以减码，那同时呢在这个地方你基期高的你那种大涨的你可以做减码，保留一些资金。为什么？各位你看看哦，12月12号指数的高点是在9430啊，我配合这个图表给你看，12月12号指数的高点在9430，有看到哈，12月12号，然后呢 K 值是 81.15， K 值当时在这边打过照近一点， K 值是 81.15， 然后呢 D 值是多少？ D 值是 78.6， 12月12号9430 K 值 81.15， D 值 78.6， K 值 81.15， D 值是 78.6。 再来看1月12号高点在9430， K 值是 84.7，K 值 84.7， 然后 D 值是 81.2， 有没有看到当这次9430的时候它 KD 值在这，当1月12号再来9430过高的时候小幅了哈，它 KD 值还是有过高，有没有？当时 MACD 在12月12号的时候 K 值，这个 MACD 在4935，我讲的是快速的移动指标，快速的好，快速的这边是4935，然后到这边的时候3602，好，到1月12 3602，这到底什么意思？你当然听不懂哦，待会我再跟你讲哦。你看哦，注意看哦，台北股市在这个地方哦，今天指数过高咯，指数过高咯，台北股市今天指数过高咯，各位请注意看哦，指数已经过高了， KD 值在这个地方，有没有看到？当指数过高的时候都没有比过去的 KD 值来得高，当指数过高的时候都并没有比前一波9430跟9430的高点来得高的时候，其实它叫做背离。这个背离当然我不敢说今天马上就反转了哈，但是就跟你讲它是提前告诉你未来会拉回，它提前告诉你。所以这地方我为什么讲说过去我们在低点一直跟大家讲你要站在买方，那我讲过了，如果你是爆股过年当时持股比重很高的人，你应该酌量的减码，酌量的做减码，特别是基期比较涨得很凶的股票，你不要管它，反正你就部分酌量减码。然后呢，你看到这个所谓的 KD 值，跟现在的 KD 值根本没有办法过高。MACD 再看 MACD， 有没有看到？当时9430这边 MACD 在这，柱状体的在这，正值在这。9430的时候 MACD 柱状体正值在这，各位有没有注意看哦？现在指数过高喽。MACD 的柱状体正值还没有比过去大哦，还是怎么样？刚刚反转向上，这个叫做背离。其实照道理说，指数涨哦，你量就要过高，指标要过高 ，MACD 要过高。可是现在都搞得都不会过高，所以为什么今天我讲说台北股市在这地方，我们过去所讲的每一句话都负责。那你说什么办法能改变哈？只有一个办法，一定要补量，而且这要补大量换手。那到底可不可能？我们来看资料哈，统计学资料给大家看啊。来，105年这半年来，你看外资的动向，在台股的动向啊。去年的8月，外资买超710亿，9月买超24亿，10月买超10月是变卖超18亿。去年11月，外资一口气卖超961亿哦，12月买超19亿。到了昨天1月23号为止，外资买超是336亿。各位，这两个数字告诉你，
其实它不是一直往上走的趋势，它是外资过去一直拉高垫高成本，但是它没有办法出货很顺畅。可是在这边最近的拉高，它还是希望想调节，这是第一个，从数据上统计来告诉你这个概念。第二个，从这地方来看这些资料很好玩，就是我们看近十年来二月的成交量，二月成交量在100，我们先看一月好了，看一月成交量，看近十年来的一月，你才能推到二月。来，近十年来一月的成交量，你看97年是3兆多，98年当然碰到那个雷曼事件，那个雷曼金融欧洲那个美国的房地美房地产雷曼事件的那个金融大风暴，所以它掉下来。你看过去都是3兆多、2兆多、1兆多，可是到昨天1月23号，其实只剩下9000多亿，跟过去比啊，那个量能大幅萎缩。那当然市场的变数很多，因素很多。到了2月你再来看，好，跟过去比，2月的量能跟过去比都已经大概腰斩了70%、80%。那这个月就是2月份接下来的2月份封关过，2月份能不能补量基本上不太可能。好，我们从这表格来看基本上不太可能。他也告诉你，选择权也告诉你，其实这个行情呢，如果能到说这波能到10005000点，假设说很快就冲到10000，我头都剁给你，我头都剁给你。各位，这个地方告诉你，这个选择权看多的，这个水选择权看最好的人是在9600，所以这个盘9600绝对过不去，在短线上绝对过不去。当然，除了一种状况，我说过那个我没有办法控制，补大量换手。所以因此在这地方，我很清楚跟你讲，很负责任讲，如果你看我的节目。过去我讲得很清楚哈，拿最近几波来讲，12月12号9430，全国没有人敢告诉你大盘一定回档，我就告诉你大盘一定回档。当时我拿出证据来告诉你说，这个地方要面临挑战前波这个地方的压力，这地方的量能绝对绝对过不去。我当时讲得非常清楚，台北股市那时候我记得回档372点还是多少，就直接跌到9078。这个地方我告诉你，台北股市一定反弹。一直谈到9430，到9430，我又告诉你，台北股市一定拉回。然后呢，到这地方，我跟各位讲说，这个拨云见日前啊，早起的鸟儿虫吃，爆股过年。从这个地方一直告诉你，爆股过年，爆股过年。可是到今天，我必须根据事实来跟你讲，如果你持股比重过高的人，爆股过年原本要预算很多的人，那如果你听我的话，这地方应该做减码。应该做酌量减码，基期特别是那种基期高的一定要做减码，然后呢基期低的可以爆股过年。那爆股过年完之后，如果指标继续的背离，那你短线上一定要先站在卖方。那由于多方趋势虽然没有变，可是短线呢它提前拉回的讯号先浮现，除非我们根据一种状况是直接进行补量动作，那就化解，没有那接下来动作请听我的指令，按照我的步调去做。要怎么赚钱？过去这一年我一再的证明给你看，想要跟着我操作，想要调整持股，想要爆股过年，爆股过完年之后该如何应？想跟上我脚步的人，认同我观念的人，赚钱的方法都在待会节目的广告中，请你仔细看。要跟着我们的脚步，把握这个机会，赶快跟上我们的脚步。那我想过完年之后，当然有些股票一定继续涨，但是有些股票真的会做拉回动作。如果你想顺势从事一个专业的操作，请你跟着我走。赚钱方法请注意看广告，我们休息一会马上会回到现场。存款保险，老公，我们存款的银行有参加存款保险吗？有，最高保额为新台币300万元，包含新台币外币存款及利息哦。多少保费啊？存款人不用交保费啦，都买有银行在缴。您好棒啊！金鸡报喜，元旦最佳的献礼。凡是现在参加坂田战法的会员投资朋友们，会期全部从106年2月1号开始起算，加入会员同时赠送坂田战法全套的教材，另外加赠线上教学的技术课程，当月趋势形成的掌握，经济面、基本面、心理面、消息面以及各种的波浪理论，
创造赢家的获利大好机会，报名咨询专线0800-299-888。卫福部健康食品认证，爱之味纯农燕麦能调节免疫力，促进免疫细胞增生，天天喝能降低胆固醇，更能平衡免疫力。还有美国、台湾等多国专利，爱之味纯农燕麦。投资获利双指标，固德投顾，您信赖的好伙伴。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期货股票双证照，旗鼓双赢一把照。固德投顾就是 good， 02-2579-1155。嗯，作息这么乱，对啊，体质胃酸酸的，抓你喝水。千山净水电解离子整水器，独家针对家中水质调整，分解出碱性活水，简简单单喝出健康。最懂台湾水质，千山净水。投资获利双指标，固德投顾，您信赖的好伙伴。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期货股票双证照，旗鼓双赢一把照。固德投顾就是 good， 02-2579-1155，2579-1155。臭男生，我喜欢你，不需要答案。于是爱情的香气弥漫，久久不散。青春有所谓，撒拉撒拉香水沐浴露。投资获利双指标，固德投顾，您信赖的好伙伴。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期货股票双证照，旗鼓双赢一把照。固德投顾就是 good， 02-2579-1155。你有没有发现你的颈部越来越紧，越来越不舒服，导致颈部疼痛僵硬，肩背酸麻，失眠头痛？现在只要躺在颈架松舒椎器，利用自然仰头松解原理，套上专属的头部固定带，再以手动充气微调，让颈椎自然提高，往后恢复颈椎间距，舒缓神经压力，让软组织得以松解，体积轻巧，不占空间，携带方便，随时可用，请您赶快来电。现在收看的是中华财经台。欢迎再度回到板前战拿现场。看涨说涨，看跌说跌，是很多一般的投资朋友，比较粗浅的投资朋友，他们的各种的一个，应该讲正常人的看法。可是真正敢在股票市场看到高点反转，或是在股票市场低点看到转折再起，那个绝对不是开玩笑，那个绝对你必须很精研技术面，让自己很有实力。我常跟各位讲，家财万贯都不如一技在身。这是板年战法的首篇，好，这是板年战法首篇，这是板年战法的第二集，这是板年战法的第三集。在过年这段时间，我跟你讲过非常清楚，我们板年战法全套教材要免费让您学习，同时附赠的线上录影的教学课程，来佐证辅佐这三本教材，让你学到会，然后呢，家财万贯不如一技在身，你可以比我还厉害。如果你要把所谓技术面学会的人，不管是所谓投资学啊、财务分析啊、总体经济啊、各种的 K 线理论、各种的技术分析啊，这三本书全部看完，你一定非常厉害。各位，台北股市我们在先前呢，不管是9078那时候回档372点，从9430回档到9078那时候回档372点，我告诉各位要全力做多，一直到前一波拉回，这个所谓拨云见日前，早起的鸟有虫吃，9200开头就一定要站在买方，台北股市一定会再过9430，过高的讯号是775亿的大量，
你只要看到这数字，你就知道台北股市会过高。我讲得非常清楚哦，到台北股市封关前的这一天开始过高之后，讯号是什么？我就诚实跟你讲。当时讲说看好二月的行情，记不记得？我讲得非常清楚，逢低买进9078、9200，那时候跟各位讲一直逢低买进。我说因为趋势分三种，一种叫上升趋势，一种叫下降趋势，一种叫盘整格局。那目前来讲，从左下角到右上角，低点越来越高，高点越来越高，这个叫做上升趋势，这个就叫上升趋势。那拉回来逢低买进是最佳策略。我过去不是讲过了吗？如果是上升趋势的话，在上升趋势当中，它是适合站在买方的，给你做多用的。那如果在下降轨道当中，它是适合下降趋势是给你站在卖方的，甚至给你放空的。当然，如果是盘整的格局的话，在这边是一个盘整的格局的话，我们如果是一个盘整格局的话，那怎么做呢？就是压力之前站卖方，支撑站买方，就压力站卖，支撑早买，就这样区间来回做，能做多少趟你就做多少趟。这些东西都在百年战法当中教你非常清楚。前阵子我想我讲的再透彻不过了。然后呢，当时大盘在前一波，我记得上礼拜三我上前线的时候，所有人都看保守，我就跟你讲这地方一定要积极做多，还说看你敢不敢买。我当时说很多人在那边发现两件事情，第一个是说老师大盘没量欸，我说没量，没量都不是重点，不会有任何问题。为什么？我说只要量能不低于467以下的量，这一波台北股市只要不低于467以下的量，台北股市就不会见到新点、新低点。记不记得我讲得非常清楚？没有467以，没有467以下的量，你就不要担心台北股市会见到新低点。台北股市只要出现775亿以上的量，就告诉你9430会过。各位你看一看啊、哦、这一天1月19号台北股市787，过去这边都没有775，在这之前都没有，这一天出现787。我当时有没有跟你讲775亿以上的量台北股市一定过9430？各位当今天过了之后，当时在没过之前我还跟各位讲说，二月我们从统计十年的不管是封关日的收红，红盘日的开盘收红几率，跟开盘后红盘五日的表现收红几率，都再再的显示，当时要提醒大家，你应该是抱股过年，特别是逢低做承接的动作，你要抱股过年。可是今天为什么台北股市在昨天大涨92点？所有的人跟你讲台北股市上万点，而今天台北股市在今天大涨之，就是说涨幅开始缩小之际，早上冲高的时候，我为什么跟你讲很清楚哦？如果你是持股比重过高的人，听我的话哦，你要分批的做，就做减码的意思，就是说涨多的、基期高的获利了结，平仓保留一些现金，但基期低的还是可以抱股过年。那这地方我讲得很清楚，原因是在这哦。因为今天台北股市过高，我告诉你，它出现了拉回前兆的讯号，所以你要把握那种冲高站卖方。那为什么这样子？准不准呢？各位，我们不要预设任何立场啊。12月12号9430，全国只有一个分析师告诉大家台北股市一定拉回，大胆。那时候只有我真的看到节目上，我只有公开讲哦，在前线百分百，大家都是保守哦，都没有人敢这个很明确讲哦。然后到12月23号来到9078，我说台北股市一定反弹，到了一定反弹到9430，告诉你台北股市再度会拉回。可是这一次我讲过了，拉回不会太深。如果你当时也跟我们一样，在这边用坂田战法的教材第一集，跟坂田战法第二集，跟坂田战法的教材第三集，如果你通通会的话，讲句坦白话哦，你真的就会成为最大赢家。记得从去年到今年我说过，那输家最可怜就趋势看错。有的人去年看到今年都看空，各位你看今天的股价创新高是一年半新高，你几乎没有做多人，一直放空人就一直在输。所以我说趋势是真的很重要。为什么一直跟各位讲家财万贯不如一技在身，一定要把握这过年期间赶快学好这些技术面。台北股市今天过高，我跟你讲什么？过去这边告诉你拉回，这边告诉你谈，这边告诉你回档到92开头，你一定要站在多方抱股过年。可是当今天台北股市过高的时候，我已经讲过了哦，这个台北股市今天过高，技术指标都已经背离了哦。
照道理说，你过高，你量要跟出来，你指标要过高。可是各位，这第一次哦，指标已经不过高喽。只要再出现一到两次，大盘就反转拉回。那当然，你可以来找我，那我也可以跟你做很清楚的持股的调整，甚至在那一波拉回当中要买进什么样底部起涨，我也会跟你讲得很清楚。非但是技术指标，这个所谓的 K D 值发生这现象，那各位看 M A C D 也是一样哦。MACD 也是出现这种情况哦，都是过去过高的时候柱状体在这，过去过高的时候柱状体都创新高，这一次过高柱状体却不过新高。各位，这些的技术面东西，如果你真的要把它完全学会，利用过年这段时间，这是百年战法的首篇，这是百年战法第二集，这是百年战法第三集，只要你愿意跟着我们的脚步，百年战法这三集全套教材要免费送给你，同时还有附赠线上的教学，希望你好好把握，有任何问题直接来找我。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你未来想做什么？如果你对未来感到茫然，找不到方向，产业人才投资方案，请不要停止前进，相信每一段经历都是蜕变的开始，相信每个人都有改变的机会，从现在起找到自己，找到未来。劳动部劳动力发展署桃竹苗分署。金鸡报喜，元旦最佳的献礼，凡是现在参加百年战法的会员投资朋友们，会期全部从106年2月1号开始起算，加入会员同时赠送百年战法全套的教材，另外加赠线上教学的技术课程，当月趋势形成的掌握，经济面、基本面、心理面、消息面以及各种的波浪理论，创造赢家的获利大好机会。报名咨询专线0800-299-888。啊，每样都想吃哎，怎么办？啊，快去贵族世家，丰富的美食，怎么可以这么划算呢？约会聚餐的好地方，幸福就在这一刻。贵族世家，投资获利双指标，固德投顾，您信赖的好伙伴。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期货股票双证照，期股双赢一把照。固德投顾就是 good。 02-2579-1155 2579-1155。恰巧你冒茶，哦哦哦，那那那引爆你的畅快，恰巧你冒茶。投资获利双指标，固德投顾，您信赖的好伙伴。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期货股票双证照，期股双赢一把照。固德投顾就是 good。 02-2579-1155 2579-1155。黑是元气，黑是力量，爱见黑豆水 Black is power。 我的元气，我的力量，健康新斗力，爱见黑豆水。